各位的辛劳也恭喜我们今天所有受奖的单位，今天可以得奖的单位都真的不简单。但是有些荣耀我们还是要留在台湾上。那最后还是祝福大家哈，那也谢谢大家一年来的辛苦。我这个是一种价值，一种理念哈。这个理念就是要告诉我们，我们要留给子孙一个什么样的生活环境。